女团 IDOL 近期展开全新师巡，8月23号到8月25号，一连三天场景香港。隔一年再度来到香港，女娃们的惊喜歌单继上回的《喜欢你》，这次准备了广东歌《我的骄傲》，展现满满诚意。原唱容祖儿也被捕捉到现身台下，拿着手灯应援。她事后在 Instagram 抛出演唱会片段，大赞女娃们有型又可爱。到了第三天，女娃们在尾声时特别带来不同于前两天的歌单，让全场 Neverland 有惊又喜。추억은 기대고 싶이 요할 때 찾아오지 우리 선령 내 이래가 끝